你刚刚是去买花了吗？没有，我昨天买好了，它是淹了。淹了。嗯，我的墨粉啦！哎呀，嗯。35度，我来墨尔本避避暑，好装啊！Why can't I go before I lose my cool? I love you even if it's difficult. Don't worry just because I need to leave. Don't mean I'm sick of us, of you and me. I'm just not good at showing sympathy. Give me a break. I'm not angry anymore, just a little bit.好帅啊，干嘛？食咩咧？食韩餐。我想啱啱去买汤匙嘅，点知我哋排咗廿几分钟之后咧，佢同我哋讲话我哋而家点要等半个钟，但系我哋离开场仲有啱好半个钟，没有吧？20-20分钟吧？哦，20分钟，反正就是来不及啦。哎，对，泰国人星期一。超级无敌少人，好睇。好困，谢谢你手动帮我 P 图 P 额头。天气超级好。无事到与你是与非非，继续往天飞，再遁地，在烦恼之中找找氧气，失意能否不提起？糊涂地闯天地，不想要三福气，只想要随便地随心的结尾。在为明日打算，怎知道只得忘恋？望着看手表，竟不知分秒停。今日我哋好食啊！傻住笑，提问点算？我食得超饱。过错不需要点算？无损的可能是分寸，去吧，无用计长短。无事到与你是与非非，继续往天。在烦念之中找到氧气，摆着乌龙燃起，糊涂地闯天地，不需要三福气，只需要随便的随心的结尾。
或会转出一片青天，随便走得笨拙一点，去吧无用计条件，无事道与你是与非非，继续往前飞，再去遁地，在烦乱之中找到氧气，摆着乌龙燃起，糊涂地闯天地，不需要三伏起都可以迷着路行起。我回去你会想我多少东西回去吃你，真的好像平级的人没见过世面一样。好了，拜拜。朋友一生一起走。没有，刚刚吃完一个巴斯克，喝完了一杯，现在要开始干那个马德里。我们刚刚还在讲说，就是坐在这里，本来我以为我不够时间了，所以我就没有去打包一马一辣。其实是够时间的，如果真的我们是打包了一满，要坐在这里吃也是蛮炸裂的。现在是安检，笑死。